啊，谢谢主席。那是不是请我们的副署长或局长一起啦？好的。好，请肖副署长、邱局长。您好。请问一下，我们两位哈、啊、有没有时常出国啊？嗯。啊 ，yes， 啊。对。我们时常在诟病说哈、啊，我们的机场是我们国家的门面。啊，特别是我们的桃园机场。那我们在2007年我们加入所谓的国际机场协会 ACI 组织。那我们从2008年一直到啊2010年的这排名齁、啊、它每个季都会有一个排名。那你们晓得它排名的这个顺序吗？嗯，我们不晓得。这个从17名跳到齁、啊、跌到28名再跌到35名，最近的排名是35名。那他们为什么？他们这排名是跟着有五大指标里面，其中里面最重要的一项就是机场的服务与设施。那为什么中正机场的排行，哈、哦，桃园机场排行又节节败退呢？你晓得理由吗？应该不是说因为没有那个单独的吸烟室。对。我觉得这样太沉重。答案就是这个。当然不是说唯一的答案，当然包括牛肉面卖太贵，五百米贵黑嘛一点。吼、哦，咱一碗刚卖200多块，但是里面客户的旅客的反应，特别是转机过来的，他们对没有这个专属的一个吸烟室，其实对很多旅客来讲，就给上一个不好的印象。企业的评估来的告知行。有哦，29，哦，五大指标有33项的那个子项目，哦，那个问卷我们都有准备的，看一下哈、哦。那其实哈。哦我有时候我们的感觉啦，今天好、哦、烟害防治法的一个修正，好、哦、一个制定，我想今天我抽烟的人，好、哦，但是我绝对尊重不抽烟的人。那但是另外一方面，我们也希望说不抽烟的人要留给我们一点点的活路，一点点的空间，好、哦，我不会像说刚刚康师傅讲伊要去自杀，我是没啦，好、哦，但是我真的我偶尔我从小我也大概。好、哦，这个烟瘾也大概30-40年了，我从来没有想要戒过。那我也不觉得说我抽烟对身体啊有什么不好的影响。你看我今晚买一个，人较细汉呢，但我买一个真哈、啊。对，我觉得这个是个人的自由，就像抽烟、好、哦、喝酒、好、哦、槟榔一样。很多人哈、哦，味道人觉得说这个是不好的现象。问题是，我就是有这样嗜好，对不对？那最起码我说我们不要去影响到哈、哦、不要影响到其他人好、哦、或是说这特别是孕妇小孩，但是我们要抽烟的时候你马上还完留给我们一条活路啊，对不对？你看一下全世界的机场，来你看好、哦、我每次我到任何过境机场我们去看一下的话，这个我们若不要看，你看这个向日葵满山好、哦、好遍布在那原野里面，这个是新加坡樟宜机场提供了户外的一个吸烟的地方。来，我们再看一下香港的机场，也都是设备。香港当然比较，因为它过境人多啊、哦。这个是香港机场，来，你再慢慢看。好、哦，仁川的首尔哈、哦，这个仁川的机场，首尔仁川机场，你看每一间，如果我们不要说那个是吸烟室的话，大家会觉得很像到五星级的餐厅，对不对？国外那么多的先进国家的这机场，他们对吸烟者是如此的一个尊重，提供他们的一个空间。为什么说我们现在，到底我们现在机场，我们现在桃园机场有什么时候啊？有没有吸烟室？什么时候用的？报告有这个室外的吸烟区，什么时候用的？有4个。啊，什么时候做的？应该是去年吧。对啊。因为去年本席在交通委员会，我一直大力质询啊，对，已经我们在桃园机场有1年多都没有吸烟室，那你看这样整个这个，哈、哦，整个这个排行这个哈、哦，旅客的满意度节节降低。我们再多看几个，你看一下哈、哦，这个你看所有全世界包括欧美，几乎所有的机场都有吸烟室，为什么独咱台湾不？嗯。世界来讲也很多都是没有吸烟室的。有吗？有比例多高？你们可以提供数据吗？嗯，可以吗？我们可以提供。有这样的。全世界有哪几个机场是完全没有？美国很多的机场都没有。有多少比例？比例多少？你看，
哎，这大间大间看拢比得偌水嘞，哈、哦，这个你看他们的，而且他那个吸烟的地方，他有一个很先进的设备负压，把那烟都吸进去，根本路过的人也不会有什么感觉到啊。你要叫好人去，尽量去叫嘛。我们再把那个没有吸烟的没有吸烟室的那个机场、哦、我想资料再送。对 对, 对，这个可以做一个比较分析啦哈。凭良心讲，这个吸烟的法规越来越严苛，这个是可以理解的啦。十年前我们搭飞机后面都还可以抽烟，全世界最抵抗抽烟的就是日本航空公司。告威亚哈，他是全世界大概最后一个说在飞机上不能抽烟的。但是我们到日本去看，你看搭他的特急线，它里面都有一节哦吸烟车厢，你想抽烟的人，你到那里去？是不过日本吸烟率是非常高的了，他在烟害防治上面最近、啊对啊。日本吸烟率那么高，但是日本的长寿比例也是全世界最高啊，对不？所以你要吸烟哈、哦，不一定咱平民讲啦，人的健康长寿与否哈、哦，不能用一个单一的因子来看待啦。不然你要提供给我们本席一个资料。我问你，2003年死于 SARS 的这病患有几个有抽烟的比例？有没有这个资料？这个很难了。这个不是，因为它有特定的来源，但要接触到。没有，有没有这个资料？因为我们看过网络很多的消息，就是说是这个哈、哦、啊，这个死于 SARS 的都没有抽烟的，是不是？我现在本席不晓得啊。生病了躺在那里，或是护理人员，他当然没有。总是他会去了解一下，说他的这个原因啊。这个我们知道吸烟造成的死亡已经非常多了。啊、我们国人大概20%是死于烟害，这是头号杀手。那不论有哪一个其他病跟吸烟就算无关，但是我们整体来讲，20%哈，人的健康、人的哈长寿与否，那个数字这个都不是单一的一个因素而已。有，但我们现在男女性的这个寿命差距越来越大。全台湾最长寿的几岁？四十的几岁？你知无？这我们要查一下。一个114岁啦，一个泰雅族的那个泰雅族的这个纹面的，对吧？他从年轻抽烟喝酒抽到现在，当然最长寿。对，特例没办法讲，特例有一些人他有先天的基因，但我们不能用。所以我说这些数字，你从这些的统计，这些数字来讲，我们绝对相信说健康有可能会影响到啊，抽烟可能会影响到健康一些的，但是这个是我们个人选择的。对对，我们今天再往严一点的，那我们也可以理解，但是不要把吸烟人当作是一个哈、啊、一个罪犯的看待。你今天用警察要来取缔。不是，是烟害本身才是我们要去处理的问题。那你应该要提供一个环境，一个好的一个，我们最起码我们不要影响到别人，我们可以抽烟的一个地方啊。我问你啦，你到饭店去，你到国内饭店去，饭店能不能抽烟？房间里面？除非他设有那个对，就是合乎我们规定。现在房间里面一线型规定能不能在房间里面抽烟？如果他没有的话就不行。好，那我请问一下，你们从执行到现在有几件说到饭店里面去取缔过说这个在房间里面抽烟的，有没有？吴宝，这个资料大概比较困难啊。对啊，所以哈、哦。我跟你讲，我觉得这里面有几个观念。第一个，饭店是私人的，我跟你私人，这是我 privacy 的 space， 我私人的空间，我要怎么做这些外带机？我不是在公共空间里面，它会影响到其他房间。哎，那我如果这整个楼层我都是把它当作吸烟楼层呢？它没有办法完全阻隔、啊，是。我这一楼，我全部我的空调全部独立呀、啊。他没办法完全阻止。那我们出国也会遇到这种情况，前一个客人抽烟，后一个进来就吸到三手烟。哎，那我这个楼层全部都是吸烟的、啊。我们到很多我们订房去，那点房间的时阵呢，你要不要吸烟的房间啊？我当然我说我要吸烟的啊。但是它还是会影响上下楼层其他楼层。你怎么会影响？它独立的空调啊，独立的空调，它一楼独立的空调啊，这个是一个比例原则啦。那第二个观念，我是觉得说我们现在在立法的时候一个心态一个做法啦。你说现在现行的烟害防治法都已经规定说现在的所有旅馆里面不能抽烟，好，你们自己也承认说执行到现在没有半个个所有饭店内底你莫去讲你啊，对吧？那这个就又沦为现你说所谓的立法从严执法从宽，把它无限上纲变成道德化去。
那这样的话变成说给执法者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弹性空间。我若是对你这间饭店齁，你得罪过我，我就过去依法执行。我每间饭店当没人去抓，一定抓在房间里面吃饭，我连坐处分你的饭店所有权人。但是当我觉得说这个现象是很普遍的时候，我没办法，我无力去执行。你们现在都想要动用到警察机关要去执行，但是基本上我想警察机关工作已经那么忙了，他警察一个月齁、哦、这个领了那么多的薪水，然后他要做的事情是重要的，重要应该是治安防治的这些工作，你叫这些警察说去帮你们去抓烟害，有必要吗？根本必要。那位，那个只有限于特殊的情况、啊，什么特殊？这个可能大家有点误会。事实上，现在因为他主管机关是县市政府，现在其实警察就有在帮忙。哦，那是八大行业、啊。对，直接特对啊，那你八大行业那个去执行那个，但是我说你如果真的照你们现行法令的话，你们要求你们得委托警察机关来办理之，对吧？这个是很空旷的一个空白授权给他们啊，但是你们又没办法。好、哦，那边叫依法论法来讲的话。你们可以请他们办理啊，但是有没有可能？不可能嘛。所以我们在立法的时候，我觉得说是应该贵于说务实一点，靠务实嘞，不要哈、哦，不要在那边打高空啦。今天凭良心讲啦，你今天这个烟害防治法正在通过哈、哦，现在又要通过，你又要加了健康监，又要烟税，这惊死人呢。你们去年收了多少钱？300多亿吧？对，三百。那个啊，问了。啊，这个现在从一包一包安尼喂哈，本来分一包几十外块，咱就按慢慢来。你看，现在这些烟你有看过吗？哦，倒过来了。抽烟哈、哦，抽烟有时候也会影响到。哦，你看，你的健康签跟你的烟签，现在一包都三十几。啊，拢够加起来了，连税三十，对，三十二嘛，32，那他一包可以卖到35块，卖到40块，啊，这不是假烟，这不是好、哦、走私烟，这是什么？但是那么多的劳动的大众，他们戒不了烟啊，他们买不起那么越来越贵的烟啊，他们只好退而求其次来买这些劣烟、这些私烟。吃薰的掺稀了了啊，吼、哦，搁去吃了假薰，哦，你嘛较帮帮忙，较拜托嘞。对吧？你哪个起三四十块起来，我可以跟你保证说，我们国家的税收是越来越严重的哈、哦，严重的流失，而且是市面上充斥了这些完全没有经过任何的品管的这些的私烟、这些劣烟，反而对国民的健康是更大的一个伤害啊，对不对？那原这个查缉私烟跟戒烟要双管齐下。比例原则，我来讲，这都真清楚，你就是一定安尼嘛。你若讲一包，搁要加调二三十块，卖讲连我即摆买一包70块，我就感觉搁贵贵安尼。那你调到100块，对不对？卖价啦。没有没有，八千升起来。我因为有抽烟哈、哦，这个得到多少灵感，交了多少朋友呢？你如果不抽，你会发现还会交到更多。个人高个人诶，哈、哦，这个有时候抽烟真的是你们没办法体会那种兴奋，哈、哦，那种真的那种快感啊，真这样。是不能抽的时候、啊、那种。痛苦对痛苦。那最后本席建议说，这个哈、哦，原来黄志华要怎么希望知识体大，好、哦、知识体大哈、哦，希望院版提出来，而且我们也建议说哈、哦，我们立法院内哈、哦，特别卫环委员会能针对这个问题来召开一个公听会，好、哦、邀请这些要抽烟的或是啊反烟的啦哈、哦、禁烟的啦懂事的啦哈、哦、不懂事的啦哈。哦然后这个旅馆的啦齁机场的这些的团体相关不同意见大家来听一下齁、哦、立法是很严肃的一个问题齁。哦